那再来就是麦克风就像现在这个样子，你可以随时指定你的方向。那监听在这个位置，这是监听，无线的，等于说我可以走很远都可以听得到，但是意义不大。哎，拉东拉西，它附了一个挂钩，让你挂在你想要挂的位置。那避免掉，你就把它穿深一点点，然后再扣住那个就可以了，扣住这个缝，它就不会掉。那我是偷懒用的。那我现在监听就监听这边，好，再把 GoPro 声音弄上去 ，GoPro 声音弄上去，然后边走边试啊。这一段记得剪掉啊！我尽量一镜到底啦。哇，好小的位置哦。那加上我基本上是好。现在是 GoPro 的声音哈，搭了这支麦克风在收音。GoPro 声音搭这支麦克风收音，然后我们就明显比较出差异了。好，回去了。现在世贸这边呢，我们就是因为我一个同学，他们就是这几天有展览，要一些装备，就是辅助他们做直播，然后顺便拍他们每次参展的一些报告。什么报告呢？敌情报告嘛，是啊，应该是啊，就是把所有的对手还有市场的概况做一个记录，然后呢再把它回去检讨。那同时也做员工教育训练用，都同样用 GoPro 8来做。因为 GoPro 8的成功率高啦，它不会失败，因为它的画面呢基本上是没有焦距可以弹的哈，所以它怎么拍它都有焦距，回来再进行缩放就可以了。那色彩来讲呢，以这么小的机器，它目前是 No.1 哈，色彩管理的，还有色彩的那个还原度 ，GoPro 8这一支就是这个小机器当中，它就是老大了，它就是真的很好用。好，现在是指向麦克风这一支的收音品质哈。好，测试到这边。一般来讲，台湾的公共场所不太会被干扰，都懒得理你的。就是因为人民呢，就是自律情况很好，所以呢，也不需要太多的这个警察啦、保全人员就可以。让整个这个公共场所的秩序呢，维持一定的水平，不会有太大的麻烦。那这样拿其实是很尴尬的哦，很尴尬的。但是没办法，为了活嘛，为了生存嘛，不断的测试这个麦克风，带到马路边去了解它的结果。那马路边的结果会是什么呢？待会看就知道了哈。一定会比较吵啦。好，现在这声音是马路这边的声音哈。那走一小段，然后回去工作。马路这边的声音，记得一件事情，就是说你的收音的方式要稍微注意你的发音哦，要稍微大声一点。然后呢，尽可能接近你的麦克风的风头哈，然后不要喷麦为原则。那现在看看抗风。现在是有风的啦，现在是有风的。那有风的情形之下呢，在外面的结果呢，我们在马路边呢也帮大家验证了一下它的一个效果。如果说 OK 的话呢，也希望你理解哈，它是在80公分以内哈，还会有一个不错的收音品质。80公分以内有不错的收音品质，然后车身过去。那80公分以内呢，这么以内呢？内呢，声音可以盖掉环境的哈。你如果收音的再接近的话，它会盖掉环境的声音；更接近，它就盖掉环境的声音。适合一个人做采访使用啦，因为它不会被干扰，完全不会被干扰，然后又能够有很好的指向性哈，它又有很好的指向性。这个测试呢，希望大家理解这种麦克风的用途哈，它并不是说每一种麦克风都适用哦。
因为有的是领夹式的指向，有的是采访式的指向，那这种麦克风是完全不受干扰的。好，那现在回去了。一直说要回去，就是想到什么测什么。因为这一趟测下来呢，就是在环境干扰上面，还有就是拔来拔去。